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，请你甲你边的人讲，耶稣听你，耶稣听你，耶稣听你。伫做内底，每一天拢是新的，咱做伙用欢喜的心，用娱乐的心来做伙来娱乐，来敬拜咱的上帝，咱唱新的事将要成就。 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宠。我们要唱新歌，称赞我们神为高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咱做伙用欢喜的心来娱乐咱的上帝。 新的事将要成就。你是做新事的神，我要向你唱新歌，恩典怜悯，每天都是新的，新旧新皮带，每天要撕下。 你是做新事的神，我要向你唱新歌，恩典怜悯，每天都是新的，新旧新皮带，每天要撕下。新的事。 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宠。我们要唱新歌，称赞我们神为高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在耶利米书哀歌说，每天早晨都是新的，他的城市极其广大。 我心里说，我们要歌颂耶和华，我们要仰望他。新的事，你是做新事的神，我要向你唱新歌，恩典怜悯，每天都是新的，新旧新皮带，每天要撕下。新的事将要成就。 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宠。我们要唱新歌，称赞我们神为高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宠。 我们要唱新歌，称赞我们神为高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膏，新的恩宠。我们要唱新歌，称赞我们神为高。新的事。 哈利路亚！感谢主，今日透早，咱做伙出去回家，咱做伙来娱乐，咱用感谢的心继续咱的敬拜，咱接续来唱，只要有你在我左右。 让我看到天使天去，仇敌的攻击，我要更坚定信靠你，你是我力量，你是我永远的拯救。 是这能力，显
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奇事。主啊，你万心中间，你是咱唯一的精神，无人会当亲像你。你是咱至善至良的上帝，你看着咱的恶路，求你来到咱的中间，甲咱三脚地底，咱要来恶路你，咱要来敬拜你。求你开我们的眼睛，开我的眼睛，让我看到天使天军，仇敌的攻击，我要更坚定信靠你，你是我力量，你是我永远的拯救，你的右手施展能力，显出荣耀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奇事。谁能抵挡？我是神所拣选的，我是神所拣选的。谁能控告？谁能抵挡？我是神所拣选的，我是神所拣选的。谁能控告？谁能抵挡？我是神所拣选的，我是神所拣选的。谁能控告？谁能抵挡？我是神所拣选的，我是神所拣选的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靠着你的圣灵，你的应许我永远不放弃。只要有你在我左右，我并不惧怕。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奇事。神啊，谁能像你至圣至荣，可颂可畏，施行奇事。手祷告，咱用这首歌，咱做伙来用这首歌，咱陪伴咱心，咱做伙来准备礼拜。咱用祈祷的心来到主的面前，将一切的挂虑，将一切的忧伤，将一切的失志，拢交给主耶稣。咱唱祈祷。祷告，因为我渺小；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。祷告。假装不了，祷告。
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从眼中流下，我知道你为我擦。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，主耶稣，今天我为你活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你恩典够我用。在腓立比书4章6节告诉我们，我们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祷告、祈求，还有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，上帝就会和我们同在，他会听见我们的祷告，将我们一切的挂虑全都解决。让我们再次来唱祷告。祷告，因为我渺小；祷告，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，需要明了，你心意对我重要。祷告，已假装不了。祷告，因为你的爱我需要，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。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从眼中流下，我知道你为我擦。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，主耶稣，今天我为你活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你恩典够我用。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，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，痛苦从眼中流下，我知道你为我擦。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，主耶稣，今天我为你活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你恩典够我用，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，你恩典够我用。咱用这首歌加做咱的祈祷，请咱闭眼心，做伙来准备咱礼拜。
全地人耶和华出欢喜的声，恁着欢喜的心，服侍耶和华，唱歌来到伊的面前，恁着知耶和华是上帝，咱是伊创造的，咱也是伊的，咱是伊的百姓，也是伊草场的羊。着用感谢入伊的门，用俄勒入伊的院，着感谢伊，俄勒伊的名，因为耶和华是好，伊的慈爱到永远，伊的信实到万世代。世间情人拢着恬静，虔诚徛伫伊面前，无伫歌路世间小事，各项问题伊想思。上帝教领伊的圣殿，咱着敬拜是敬虔。请咱做吟圣诗158首，恳求圣神降临，请咱起立吟全首。恳求圣神降临，伊管大人的心，无所不为，伊管一命，想使阮人结亲。恳求圣神降世，互阮心盼得你。因我太罪，由阮挽回，来靠耶稣的义。恳求圣神接待，帮咱阮心放好，常常欢喜，上帝圣旨，愿阮拢总做好。恳求圣神照顾，互我日日进步。所讲的语，所行的事，逐项照主怀度。恳求圣神安慰，日日加添恩惠，互我人的经过试炼，日天甲主作对。阿门。请咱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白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场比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倒活，上天，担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。伊要对遐倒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共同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倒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那这请坐。请咱做伙来启用，请咱做伙来看启用文13篇。上帝啊，照你的慈爱怜悯我。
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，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，我所犯着的，就是得罪你尔定。伫甲你讲话时显明做义，我是伫罪恶中生的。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，求你用牛七草洗我，求你洗我。求你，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。求你用你的面，无看我的罪。上帝啊，求你带我创造清气的心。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。上帝啊，你是救我的上帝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嘴唇，因为你无爱借面来爱，我就要献。上帝所爱者，就是忧伤的神。阿妹，接下来咱再来，请咱也吟圣诗255首。我有保护者伫身边，请咱坐咧吟全首。请咱做伙昂头祈祷。
亲爱的主，阮感谢你，主你是信实的主，你是永远的石盘，除你以外，阮无别个倚靠；除你以外，阮无别个拯救。恳求主，甲阮创造清气的心，互阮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。亲爱的主，感谢你圣神伫阮当中做奇妙的工作，求你持续引带，互阮得来深听你，帮助阮无论拄着偌大的艰难甲困境，拢相信你要将生命的道路指示阮，因为你有应允阮讲。只要阮求，就要互阮找，就要拄着；拍门，就要甲阮开门。恳求主加添阮信心、勇气甲智慧，互阮谦卑顺服伫主你的旨意，做应该做的事，行应该行的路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奉靠主的名，阿门。上帝。就是拄起世间的罪，求你明冤。上帝有个，就是拄起世间的罪。就是拄起世间的罪，使我平安。好了，请先挂队。
请咱做伙来恭守上帝的话。咱来看旧约圣经创世纪第1章第1节到第3节。原起头，上帝创造天甲地，地是空空混沌，深渊的顶面黑暗。上帝的神运动伫水面。第3节，上帝讲：就有光，就有光。接下咱再来看新约圣经罗马书第8章14节到27节。14节，既然互上帝的神所带的是做上帝的囝。27节，监察人的心的也知圣神的意思。因为依照上帝的意思来替圣徒求，讲道甲上帝同行，咱请陈牧师。弟兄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后礼拜是圣神降临节。咱教会伫个圣诞节的时阵，咱庆祝甲足澎湃的。伫过活节的时阵，咱用足敬虔的心来过受难周，来过过活节。不过伫圣神降临节的时，上济是牧师伫讲道的内底会提起。咱咧常常讲，咱要大声来庆祝圣神降临节，安排足侪活动，其实遐拢是无必要的，因为圣神要降临伫咱每一个人的心中，迄个节是属于你家己的节期，迄个节是要互圣神搁一遍来充满你的。但愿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恁的日子每一日互圣神充满。咱三甲来祈祷，亲爱的主圣神，伫即礼拜，我一直想要安怎将你来介绍，互我的每一个兄弟姊妹。检采因比我搁较认捌你，检采因搁较常常互你引带，互你感动。总是恳求主怜悯我的无够业。伫即个时阵，恳求主圣神大大运行伫阮的当中，互阮每一个人的知识拍开。互阮每一个人的智慧增加，准备来领受你搁一遍降临伫阮的心中，互阮，互你充满。圣神，请你来充满阮。阮安尼祈祷，感谢奉主的名，阿门。伫我真细汉的时阵，我头一遍听到关系圣神的见证。阮有一个长辈，伊是一个真水的士大人，伊挂真水的耳钩，挂真水的破链，伊的手有双手拢有热拳。伫阮迄个时代，伊代表日子真好过。这个人常常去阮兜开讲。有一遍，伊甲阮阿嬷咧讲话时阵，伊讲到一项代志。因迄段时间，伊常常爱坐上届暗、上届最后一班的客运的，转来到阮遐，啊，再个用行的行去因兜，差不多50年前吼。迄个时阵无逐条路拢是点仔加路，通常是
较热的所在有点仔加热，然后要行转去甲恁兜，若较无热、较暗的所在，拢是涂刷粉啦、石头安尼。啊，伊逐暗着安尼行。有一日，伊感觉后壁有人咧甲伊对，啊，但是伊足好胆，伊着哪唱歌，伊的所谓唱歌是吟诗，伊着唱圣诗，啊，着行。果然，甲暗的所在，迄个人就接近伊。伊甲伊讲：“哦，遐尼暗，你家己咧行？”伊甲伊讲：“我较有家己咧行。”伊讲：“啊，无你，啥物人咧甲你行？”伊讲：“圣神啊，圣神甲我做伙行。”迄个人甲讲：“伫倒？”伊讲：“啊，无你加甲我行一截啊，伊就会来。”伊安尼甲讲，迄个人反而绕跑。迄个人甲伊行，感觉即个人无妥当，我活来伊较会袂惊。然后伊就离开。这是我真细汉的时阵，头一遍听到一个人咧讲圣神的见证。伫我迄个时阵真好奇，我一直想到底圣神是啥物？上帝我捌伊哦，咱自细汉伫教会大汉的，咱拢牧师的喙拢咧讲的是上帝。伫阮迄个时代，阮咧讲的上帝，阮咧讲的耶稣，阮咧讲的圣神非常清楚。即马因为用外文的翻译，直接拢讲神，所以你若甲为别个教派来，因咧讲的拢讲神怎样，神怎样。但是伫长老教会背景大汉的囡仔，上帝、耶稣、圣神拢分甲足清楚。伫迄个时阵，但是我咧想，上帝我知，圣神我知，耶稣我知，圣神为虾米我完全对伊无虾米任何印象？所以我迄个时阵真爱共问圣神是虾米。有一日，我得到一个答案，就是创世纪第1章第1节甲第3节。上帝创造的时，上帝叫圣神运行伫水面，就是伊的神运行伫水面。上帝讲有啥物？有光，圣神就甲光做出来。所以咱大概咧聚会、咧办活动，咱拢会恳求圣神来运行伫咱的中间，就是伊要照着上帝话来成就咱迄个聚会，咱这个敬拜，互你的心安那渴望上帝听，这是圣神的工作。今仔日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，咱嘛是爱恳求圣神来运行伫咱的中间。将上帝应允，将上帝祝福安那成就伫咱的生命的内面，这就是圣神甲咱的关系。但是这个明白，我是经过几啊年了后，我才明白的。我相信圣神的熟悉是真个人化的，检查恁有人比我更较熟悉圣神。咱爱知咱甲圣神的关系。耶稣求上帝将圣神赏赐予咱，就是将上帝神赏赐予咱。所以罗马书甲咱讲，你若互上帝神因出来，拢是上帝囝。恁兄弟姊妹，做上帝囝要创啥？做上帝囝足重要呢。有囝才有份伫上帝祝福甲应允内底继承权。咱每一个人拢希望咱得到上帝祝福甲应允，所以咱必须爱互圣神引带，成做上帝的囝。为什么？因为圣神要照着上帝的旨意，一直替咱来祈祷，一直替咱来祈祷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吼。请咱爱注意这个圣经的话语，互圣神引带咱，成做上帝的囝。圣神伫咱的生命当中是要创啥物？因为伊有能力帮助咱应付咱的人生。
咱常常即摆人有真侪身心、精神开始有障碍，有障碍的人拢是有一点过不去啦，吼，会一直饿，一直饿。咱需要圣神帮助咱有能力来应付咱的人生，咱需要圣神甲咱做伙行，因为咱毋知咱头前的道路要发生啥物，所以伫真侪神学家伊整理出来，圣神有3个伫咱的生命当中要发生的。第一个，圣神要为咱办代志，要解决咱的代志，伊是咱的帮助者，足好的呢。你邀请圣神伫你的心中，伊就要替你办代志，伊就要解决你的问题，伊就要成做你的帮助者。过来，伊要引带咱去领受上帝的疼。圣神一个最重要的工作是，伊常常咧责备咱哦。圣神会责备咱，互咱知影咱啥物会毋对。我上爱即摆天气。愈热吼的天气，早起时你若愈早起吼，愈舒服。迄个早起时的风足凉的，然后你吹着迄个凉风，读圣经、祈祷，哇！上帝，我每替一个人祈祷，上帝就互我一则圣经在为伊祈祷，哇！足幸福，足快乐。然后祈祷了，开始一日的无用，愈无用，愈热，愈压杂。讲话可能就讲毋对啊，想代志可能就袂好势啊。然后愈热愈一压杂的代志，咱知影牧师大概听到的代志，好的较济，还是歹的较济？好的，恁会伫厝的欢喜啦，恁袂想着牧师啦。有啦，有人好代志较紧甲牧师讲，有真侪人歹的代志是哇。较紧来找牧师祈祷，所以牧师定定接受到的就是无好的代志。我爱种花，就是当我看到花，我就甲遐无好的代志袂记去。我爱甲狗仔做伙，因为遐狗仔会互我安那忘掉遐无好的代志。其实迄拢是暂时的，圣神才会当互咱开力。到是暗时。我倒咧要困的时阵，代志来啊！圣神会甲我责备，忽然间我想到，我甲啥物人讲迄句话，哪亲像毋对哦。有一遍，咱有一个姊妹甲我讲，牧师，我去植牙。我讲哦，植牙真疼。伊讲袂啦，袂疼。我植一起，我煞甲讲，才植一起尔。暗时。圣神互我知影，我的话可能互伊无爽快，因为我讲你才煮一起尔，其实我是足欣赏的。迄个时阵我煮7起，疼到要死的。我足欣赏讲，哇，你的喙齿遐尼好，但是我讲的方式毋对。圣神伫暗时咧困的时阵，就互我想起我倒一项毋对，我倒一项无替人祈祷，我倒一项今仔啥物货无做了，一直出来，一直出来。但是圣神伊嘛安慰我，伊责备我的时阵，伊安慰我，因为我知我有一个武器，我就甲伊讲，圣神你帮助我，迄就是我的软颈，甲我隐而未现的罪，我足含慢的，恳求你，甲歹话变做好话。圣经毋是甲咱讲，上帝开来就是转忧为喜，转悲为什么？为乐啊！所以你讲，你帮助我，你去甲迄个人讲，互伊赦免我，毋好互我的话，互伊受伤。上帝听安慰了我。再来，圣神伊会不断伫上帝面头前替咱讲话，伊会替咱讲话，伊会甲上帝讲，这个人。伊满心充满我，伊足爱我的，伊嘛足爱你的。这就是圣神的工作。咱来看，你若是一个互圣神引带的人，
咱来看，互圣神引出来啦，会拄着啥物款的代志？咱有一个会友，伊要找头路，哇！有一日，伊来教会找我，伊讲牧师，我即摆去应征这个工作，我足爱咧。你替我祈祷，我即摆爱考试，爱去考试，爱去甲美国来总公司的人考试。牧师，你替我祈祷，互我有气力，一站一站通过。我讲好。然后我就逐日透早为伊祈祷，下晡出去行路的时阵祈祷。你知影咱若行到大圳到遐，越过来看咱的教会，咱的十字架足水咧。有当时迄天很难很难，一支足耀眼的十字架，虽然迄阵还阁无电火，嘛是足光。我伫遐的时阵一定举手不管边仔有人无人。因为迄是我甲上帝关的，我就大声听阮的主，请你甲某某人，伊即摆咧创啥物会，请你帮赞伊，请你帮赞伊，伫遐大声祈祷。无偌久，伊足欢喜的，伊拢通过遮个考试。伊互公司联络，2礼拜后公司会准备请你去上班。哇！迄2礼拜伊足高兴的，但是2礼拜过去，2个月过去，3个月过去，公司拢无互伊消息，伊非常的失望。但是伊靠着圣神的气力，伊佫开始找工作，佫开始去应征，佫为头佫行一遍。伫这中间，我知影。伊足失落咧，我嘛知影伊以为家己较无好的款，伊有足侪猜想，伊的心足难过咧。但是我相信圣神咧安慰伊，圣神咧引带伊，因为圣神互伊有气力，佮去另外一个公司应征，佮去考试，佮去拍拼。经过半年了后，有一个公司邀请伊做最后的面试，是公司的主管，拢要甲伊做视讯的面试。伊就过来，牧师，我失望一届啊啦吼，你替我祈祷。我讲咱即马就来祈祷，我讲你爱知影咱爱听候上帝予咱的，因为上帝予咱的才是上好的。然后祈祷了，1礼拜伊录取伊去遐上班。上班了，伊甲我讲：牧师，原来你讲的上帝予咱的才是上好的啦。约翰福音13章第7节，耶稣回答讲：我即马咧做的，你拢毋知，但是后来你就明白。伫伊无互第一间公司录取的时阵，伊无明白啊。为什么我考试拢通过啊？你无爱我？为什么我足渴望去即间上班？这跨国公司呢，外商的公司遐大间，但是最近迄间公司咧裁员。上帝安排实在是足趣味的。后来伊才明白，上帝要将一个更较好的予伊。恁这少年囡仔，恁也知，伫恁少年的时阵，检查恁会足爱一个真水的查某囡仔，还是足爱一个真缘投的，像咱阿陈的即种的足赞的。但是为什么伊拢歹插你？我要甲你讲，毋是你歹，是上帝要甲上好的予恁。恁若有这个决心，爱有这个相信，恁若是。自细汉就伫教会大汉的囡仔，你拢知得失心态不要太安那伤过重，因为上帝予咱的才是上好的，超过咱安那所求所想的。马太福音耶稣甲无信心的人讲，伊讲恁伫天顶的上帝，敢袂甲更较好的物件，
互愿意求的人。恁兄弟姊妹，这就是圣神甲咱同在的确实。伫咱毋圣神要陪咱行头前，咱毋知影要发生的道路。头前咱拢毋知影要发生啥物，咱人有法度知影明仔载你要发生啥物代，莫讲明仔载，有啥人知影下晡你会发生啥物代志无？无人知影。但是圣神会陪伴你，伫你艰苦的时阵，伊安慰你，伊甲你讲，上帝真疼你。伫你做毋对、骄傲、真感觉家己真怩的时阵，圣神会安那指责你、感动你，诚做好。咱爱会记咧，圣神的引带是，我无明白为虾米我会拄到这个我无爱拄到的代志。但是我相信，后来我就会明白，因为我要领受上帝超过我所求所想的。过来，恁爱确信，我伫天顶的爸，敢袂甲上好的互我，会袂？会啊！我相信上帝互我的拢是上好的，包括上帝互我恁遮的会友，拢是上好的。咱的教会吼，我捌听见一个牧师咧演讲，伊讲吼，我的教会有11个医生，13个律师。哇！我想讲，伊讲安尼要创啥物？我即摆毋是咧批评伊。伫我边仔另外一个牧师就甲伊讲，咱若无破病，较着爱安尼找医生；咱若无咧甲人相告，较着安尼找律师。讲得好哦。但是咱的教会有足侪安那隐而未现的人才。咱讲咱正下要来传一个足好食的西点，咱内底有。咱讲咱要来炒足好食的米粉，内底有。药膳场了，若无爱炒，已经甲你计成啊，炒起来味拢共款的。你要感谢上帝。嘿，咱内底有手很巧、足够做物件的人。咱内底。咱咧办活动，你想讲遐字，办活动的字，咱拢爱去外口摕钱，请人踮遐刻遐字来答。咱毋免呢，咱的已经久咧就写出来。因为国小5年，我就甲训练，讲安尼我想过骄傲毋对，上帝就甲伊训练。所以咱若咧办活动，咱会当布置甲足水的，因为有真侪物件，咱内底就有。咱圣诞节插甲安尼水，素鸡节啊，素鸡节也当插。两位兄弟姊妹，咱毋是咧欣赏别人有足侪社会地位的会友，咱来欣赏有足侪恩赐的会友。两位兄弟姊妹，上帝赏赐恁伫即间教会，恁拢是上好的，恁爱安尼相信。下面有一个见证，搁较好，恁来听。圣神会感动恁，圣神上爱感动咱啥物？互咱看出咱家己倒位做毋对。因为难过的心吼，是足容易，咱自细汉就会晓难过，对无？圣神，咱大汉的时阵，有个人心真硬，伊无要承认我啥物毋对，啥物对，有个人心真硬，但是迄个难过吼，咱足容易就安那熟悉伊，咱就知影这叫做难过。有当时咱后壁做个囡仔足细汉，伊会甲我讲，牧师，我足难过的。我想，你细汉囡仔知影啥物叫做难过？但是我要甲你讲，通常咱难过的时阵，拢是圣神咧找咱，要甲咱讲话。有一日，有一个会友来甲我讲，牧师，我吼最近安尼想来想去吼，我伫教会吼，我歹甲人无好。我是讲哇，伊较会常常想着安尼。咱知影有感动就爱行动。其实我听无伊咧讲啥，我敢知影伊迄个时阵的心愿，伊无爱甲人无好啦。伊讲我嘛无爱批评人啦，
真好啊！无偌久，另外一个人来甲我讲，伊讲牧师，我足欢喜的呢，因为某人吼来甲我回，咱台语足水的，你知影回意思无？吼，回意思拄啊介于安那道歉，甲嘛毋是真正的道歉，就是讲这项代志我甲你有磕着啊，我来甲你说个明白，我来甲你回，吼啊，我若毋对，你甲我写，你接受我的失礼安尼吼，这个回台语的回足水，这个人足喜乐的。两个人，一个感动，一定要有行动，带互咱教会两个人结出圣神的果子。圣神的感动，通常要叫你结出圣神的果子。咱来看圣神的果子有啥物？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。咱若是因头拄这两个人结出啥物果子？结出啥物果子？有人想到无？啊，你会讲一粒？哈？我替你讲，喜乐甲和平，对无？因结出喜乐甲和平的果子，这足水的呢，各位兄弟姊妹。希望圣神充满咱，互咱陆陆续续安那结出好的果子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有感动，就要有行动。这个第一个会友，伊受圣神感动，看到伊家己心中无好的，看到伊的心中需要改变的，伊就去行动。互人和平的人，咱注意听哦。耶稣讲，互人和平的人，才会当做上帝的囝。互人和平的人，才会当做上帝的囝。有一个天主教的范例，伊讲，互人和平的人做上帝的囝，才会当继承上帝所有的祝福甲应允。和平的力量有遐大呢，各位兄弟姊妹。咱来互圣神来改变咱，互圣神来甲咱讲，我常常恳求圣神，拜托圣神，我的喙反应非常紧，互我毋通讲毋对的话。互我毋通安那随便共指责，我家己嘛无啥物会啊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这就是圣神的感动。咱的人生爱互圣神引带，咱才会当领受上帝上好的祝福，敢毋是？咱的人生爱互圣神感动，咱才会当不断更新，改变咱遐无好的，诚做承受上帝恩典、怜悯、祝福甲应允的囝儿，这是咱足大的祝福。我希望咱大家拢互圣神充满，互圣神的气力伫咱的心中，因为咱需要靠信心甲圣神行。咱毋知影咱头前的道路咱要安怎行，咱一定要靠圣神，互圣神引带咱行。互圣神感动咱行，最后我要搁倒转来，上头前，上帝神运行伫水面，上帝要创造天地时阵，上帝叫圣神安那运行伫水面。上帝伊要创造的时间是安尼开始，伊讲圣神预备运行伫水面。上帝讲爱有光，哇，圣神就去运行光。今日的圣神毋是伫水面预备，是伫咱的心中预备。当咱读到圣经，倒一节咱足爱的时阵，圣经拢是上帝话啊。我上爱圣经一节。
上帝讲，恁得爱过均平的生活。我听到拢想无，啥物叫做均平的生活？有一摆我认真去查伊的原文，哎呀，圆满的生活啦，圆满的生活，足水的啊！上帝讲有就有，我有信心充满伫我的心中预备。我讲信心啊，请你甲上帝讲，我需要圆满的生活。我要追求圆满的生活。上帝讲有就有，迄是上帝甲你讲的啊。所以咱今日嘛是爱安尼准备，互圣神安怎伫咱的心中，那亲像上早上帝咧创造天地的时阵，上帝神伫水面运行，今仔日上帝神伫咱的心中运行。伊要将上帝所讲过的话，上帝所有的祝福。上帝所有的应允，拢要安怎成就伫咱的身上？毋过，你爱诚做清气的所在。所以圣神咧感动你的时阵，伊是咧洁净你，伊咧将你心中遐歹的除去掉。你爱顺服，讲好，我愿意，我将我遐歹的除掉，然后安怎？我的行动就是，我要改变我要去。亲近上帝所爱咱亲近遐真善美的生活，然后圣神就伫咱的心中运行。咱来看头拄仔最后迄个圣经章吼，毋是遮。咱来看以弗所书，搁一遍甲咱讲，即个经节是咧对应。创世纪第1章创造的故事的开始，讲上帝会照着运行伫咱心内的大快乐啊！这话你安怎想？什么是运行伫咱心中的大快乐？运行的就是圣神啊！大快乐就是大大充满啊！咱若互圣神大大充满伫咱的心中。然后，咱所求的就安怎？伊会充充足足成就一切，超过咱所求所想的。那么，兄弟姊妹，这就是咱甲圣神的关系。但愿恁若听无明白的，圣神亲自做工，伫恁的心中，互恁呼求圣神充满，搁再充满。咱三甲来祈祷。听阮的主圣神，伫其他日，若是讲无对的，若是讲了有无周全的，恳求圣神赦免我，恳求圣神亲自运行做工，将你的工作，将你的大能大力，阮的兄弟姊妹。来启示，互因领受主你的大快乐，亲像创造的时，你伫水面运行。但今日阮呼求你的名，主圣神，你来运行伫阮的心中，将上帝讲有就有的话语成就伫阮的身上，超过阮所求所想的。也恳求主。时时刻刻洗清阮心中的罪，洗清阮的毋对甲欠缺，互阮成做清气的所在。邀请你进入充满阮，阮安尼祈祷，感谢奉主的名，阿门。
请咱用圣诗160首来应答上帝的听。听谈的神降临，请咱起立因转手。请坐。咱真欢喜，今日是玉新新塘医院纪念主日，咱有倒数2年级的施婉仪同学要来带咱请安报告。大家平安。这是我会说的台语，对。然后今天很高兴能够来到贵教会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就是我今天介绍我自己。我是来自花莲玉山神学院的倒数2年级的学生。然后大家有看到我身上穿的这件是那个我的族服背心。然后我是来自花莲的秀林乡的太鲁阁族，对，很高兴能够认识大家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要为大家播放一段影片。
在原住民神学教育里面，我们会关怀国家的前途，爱乡土，做台湾人，做有文化内涵的真正的原住民。我们会继续秉持这种信仰，来尽心尽力为主服事，来荣耀上主。育神他不只是在读书方面，他也是要从事很多各样的服事、教会的实习以及学校的活动，还有各干部的学习。其实一直以来很有负担的就是对于青年的这一块，因为人口的流失，又加上青年到外地来去工作、来去读书，所以他们很少回到部落里面来去学习自己的文化以及信仰的扎根。希望能够透过自己的经验，能够跟这些青年一起来分享，一起来学习信仰上面的部分，然后让信仰能够更加扎根，让他们能够不要去外面的时候，能够忘记自己的文化，或忘记自己的信仰。传道人或是我们的同工，如果一直处于被动的状况，始终就没有办法看见会主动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开始出去，特别是我们社区的文件站，透过教会去协助，做照顾老人的一些事工。文件站的负责人还有这样的感动，会邀请他们来教会聚会，这是社区宣教的一环。我在玉山神学院里面实习所遇到的一些困难、一些经验，我回去跟我的指导教授或者是我的老师来分享，由他们来提醒我该做哪些变化或者是改变，我才了解到说，我不能用一种方式来走遍所有的教会，反而是每个教会它都有自己的一个行事风格，我们也要有这种精神，抛开这些我们以前固有的这些习惯、一些傲慢，真正谦卑的来认识这块土地。相信在座的各位都知道或听过我们玉山神学院，也有不少人在关心我们学校。那有各位的支持，我们原住民神学教育理念才得以继续传承。弟兄姐妹们是我们玉神的帮助者，也请弟兄姐妹持续为我们玉山神学院来代祷以及奉献，也为着玉山神学院的学生加油。愿上帝祝福大家，谢谢。刘兄，这3间神学院哦，即马只有玉山神学院也阁派学生出来请安报告。其实新学生出来请安报告是足辛苦的，特别因伫花莲迄边吼。伊昨昏来到咱遮已经下晡啊吼，坐一日的车吼，转，伊一来就咧问讲，牧师，我爱搁去园林坐火车，咱遮的车足少，我要安怎去园林？我知影，我较早去青安嘛有即款的担心过。上界失礼就是，我知伊足无闲的，袂记咧款早顿互食吼，所以伊到即摆还袂食饭。我看到伊的时，我才想到，我较会无为伊款早顿，很抱歉。咱若总讲，等者有会友会经过园林，还是讲，会当
互伊顺道搭便车希望咱甲牧师讲一下吼，上介好就是带伊去食一个较好食的饭我们教会对他很不起，可能他一辈子都会说我去主堂教会请安的时候，牧师忘记弄早餐给我吃，很抱歉很抱歉，玉山现在伊真正是需要咱的帮助，伊是专门互原住民的学生去遐读册受造就。但愿上帝祝福你的服侍，嘛，请咱大家来关心第玉山神学院的事工，为因来奉献。请咱准备奉献。这请坐，平安的请陈牧师。现在大家平安。首先，咱来念耶稣听你，互相来祝福请安。
所听你每一位。伫咱的当中有头一遍来咱教会，坐伫后壁即两位，歹势我伤远，目睭看无。请问你是？哦，雅金教会会友，欢迎恁来吼，咱欢迎恁来。咱嘛欢迎也袂食早顿的愿意，咱欢迎伊吼，欢迎教会，欢迎你。佫有，这个拢是咱所熟悉，拢来过吼。嘿，迄个咱敢有生日，即礼拜生日的人伫咱的当中，我伫周报，可能今仔周报无，今仔拄好无吼。但愿上帝来祝福你。咱来为着即两日去开始面试要升大学的，咱教会的细囝吼，硕恩、以义、敏玉，因伫即两日咧面试吼，佫有阿明伫德国咧考试吼，咱三个来为因祈祷。听阮的爸上帝目前呢，阮的囡仔伫你的听的内面，一长大。但因今日咧追求因家己头前的道路，恳求圣神运行带领因带，将上适合因的校来相属互阿明，相属互硕恩，相属互以义，相属互敏玉，就带领因去会当真正得到造就，帮助因的校，互因伫遐领受新的造就，跑走新的人生。阮安尼祈祷。感谢奉主的名，阿门。另外兄弟姊妹，咱伫6月开始要开始爱餐吼，所以吼，咱伫后礼拜咱有要开一个检讨会，吼其实迄是一个讨论啦吼，咱要安怎来？为上帝备班，搁较好势。顶礼拜牧师有鼓励咱准备爱餐呢，就是教会的爸爸妈妈，咱来用咱要款互咱的囡仔食迄款的心情来做吼，真无简单。我应该今日要用咱教会第一条爱餐的相片，互恁看吼。我来第2年，今年已经36年吼，可能伫35年前，第一个爱餐是感恩节。感恩节，迄两只鸡毋知谁抓来，聚会了，我会记咧丽卿执事、那春执事、秀丽阿姆，佫有张老娘、阿盆张老娘，因几个煮足好食的，用迄个鸡肉饭。逐个人拢无离开，迄是头一遍去谈着爱餐迄款疼的滋味。咱教会迄阵有资格食鸡尾水的，只有2个长老，无人敢硬呢，恭敬地互因食。后来咱的爱餐也袂食，人就开始摕落啊去收鸡尾水。咱的爱餐要安怎维持？互咱教会搁较合一，搁较好，迄是咱每一个服侍的人，咱爱来注意吼。后礼拜要邀请过去服侍，是你即马无法度服侍，拢总无要紧。换一句话来讲，会当留落来，邀请大家留落来。你毋捌参加过服侍，你嘛会当讲你的期待，但是要请你报名。咱等一个妇女的小组吼。立分迄个妇女小组留下来，咱用咱听上帝心，后礼拜来准备一下册草，后礼拜来准备一下册草，欢迎大家拢留来，不过爱甲咱讲人数爱甲咱讲人数，互咱搁一遍开始的爱餐，荣耀上帝的名。真侪教会爱餐无法度维持遐尼久，真侪教会爱餐发生足侪代志的。但愿咱的爱餐的停，是因为 COVID 的关系，疫情伤大，
禁止袂使迄落。吼，伫咱新的出发，咱嘛爱来想，咱要安怎来准备，会当有兄弟姊妹更较健康。吼，但愿咱后礼拜大家拢留来，中集嘛留来吼，共同来讨论，共同来鼓励。服侍爱餐是辛苦的代志，我知，足辛苦吼。但愿咱大家来拍拼，为咱的教会美好的传统，搁继续留落去。啊，我拄仔无介绍梁姐妹吼，梁玉君姐妹甲伊的后生伫遮吼，伊搁为大家倒转来遮吼，甲咱做伙，咱甲伊欢迎吼。虽然伊路途足远的，但是伊久久啊，拢会转来看咱一遍，阮非常欢迎你吼。好，报告以上下面，咱请总算长老来报告。即摆由我来报告。顶周的聚会，请咱家己看。本周聚会礼拜主日礼拜9点半伫教堂，祈祷会8点伫礼拜堂，青少区7点半伫教育馆，查经班拜六7点半线上。圣港服侍后礼拜书会要请林一吉长老，领诗要请郭一玲姐妹。司琴请陈美秀执事，书宪甲招待要请周谢昌执事甲胡书记执事。新安讲读经表，请咱照这个顺序，逐工来读圣经。具体交通第一，本主日是玉山新学院的纪念主日，咱真欢迎倒数2年级的施平宇同学代表院方来敬安报告。请兄姐继续关心来代祷甲奉献。第二，后礼拜是圣灵降临节，鼓励大家伫这段时间会当为家己的灵命，互圣神来充满来祈祷。以有所书第3章20节，上帝照着运行伫咱心内大气力，充充足足来成就一切。超过咱所求所想的。第三，咱所敬听的王耀平牧师安息主怀，伫后礼拜六的早上10点，要伫育英教会举行中会甲教会总。请大家继续为牧师的家族祈祷，安慰扶持家族。第四。5月20日，就是5月26，就是后礼拜5暗时8点，伫林区联合礼拜要伫仁爱教会，请踊跃出席。咱教会要对7点半要对教会来出发。第5，就是后礼拜礼拜65月27下晡2点，咱伫林区的培灵会要伫咱本教会。即届讲员真难得，咱邀请赵文崇甲黄敏生医师，主题是对医疗宣告到信徒起心宣告，请咱踊跃来参加。第6，拄仔陈牧师报告爱餐的相关的事项的讨论。6月份咱开始要爱餐，欢迎大家以后礼拜就留落来，共同来享受主的恩典。方面报告，请咱家己看。有问题，请向会计人员来更正。代祷的事项第一，请咱继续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感染期来祈祷，也感谢。第二，请咱继续为身心欠安的丁丽华、庄严、展达、庄仁志、黄宏仁，以及请继续为咱教会一个长辈的健康平安来代祷。第三，请咱为咱教会青少年身心灵甲课业为升大学所恩予以名誉。第四，请为着适婚的青年婚姻来祈祷。第5，请咱继续为咱的姊妹教会韩国福林教会、积极德克东亚教会来祈祷。请咱来吟上吟圣诗514首。当要散会求主赐福，请起立。吟全首吟诗煞，请陈牧师祝祷。
常常快乐。大家家人亲爱服从，欢喜滚对主脚步，对主脚步，对主脚步，经过旷野出错路，因更冠名归主性命，咱暖心只免惊兄，一日看无百倍修行，世界为主做见证，做主见证，做主见证，无论倒去做工程，为婚姻对咱来领受上帝祝福，愿上帝面光恩恁，愿救主耶稣基督的疼、恩典、怜悯日日加添互恁，愿圣神时时刻刻甲恁同在，充满恁，引带恁，感动恁，照顾恁。阿门。阿门。